苏丹人民星期天前往投票站，参加这个非洲国家近四分之一世纪以来第一次多党选举。而随着投票选举的开始，人们日益担心国内有可能发生社会动乱，并对政府是否能举行值得信任的选举而感到担心。苏丹当局为维持秩序部署了大约10万名警察。几个反对党计划全面或者部分抵制这次选举，他们声称总统巴希尔以及他的执政党全国大会党正在策划操控选举结果。人们广泛认为巴希尔将赢得连任。星期六，巴希尔会见了前美国总统卡特，以卡特命名的卡特中心将派遣选举观察员前往苏丹所有的25个州。